赢了，该我了啊！慢，好好玩嘛。听说后天就是三年一遇的月食了。林思琪说了，让你好好在家待着，在家约会不好吗？有吃有喝有电影，还有我。行之止、到底是任思琪想让我在家待着，还是你有邢医生的坏心思啊？我能有什么坏心思啊？邢之止，你别笑了。任思琪已经在跟我对接新的项目了，有可能我下个月就要进组了。我真的是在家待烦了，就想要一场普普通通的约会。你不是很聪明吗？你能不能想想办法？我求求你了。你要是帮我完成愿望的话，你那点成年人的小心思，我来帮你实现。那你能先帮我实现愿望吗？走喽。